你可能很难想象，一个被称为未来电动车命脉的国家，会在短短几天内让全世界的投资人吓得落荒而逃。没错，说的就是印尼。这个国家手里攥着全球1半以上的镍储量，理论上它应该是新能源时代最大的赢家，资本早就蜂拥而至，把它捧成了东南亚的明星学生。可谁能想到，就在不久前，它居然突然上演了一出股市暴跌、货币大跳水、债券遭抛售的3重打击，场面之惨烈，简直像一部灾难片。你要知道，印尼可不是那种常年病恹恹的小经济体，它明明一直稳稳跑在前头， GDP 增长保持在 5% 左右，人口结构年轻的吓人，1半以上都在30岁以下，按理说充满活力，未来无限。可就是这么一个前景光明的国家，怎么会突然被资本市场当成烫手山芋？难道真的只是换了个财政部长，就能吓跑全球的钱袋子？这是听上去不太合理吧？但如果你以为这只是个官员人士的小插曲，那就低估了其中的戏剧性。它背后牵扯到的其实是更大的东西，政治豪赌、街头怒火、历史的阴影，还有大国的角力。换句话说，印尼这次的3杀根本不是孤立事件，而是一面镜子，照出了所有新兴经济体的尴尬与困境。所以我们今天就从这里出发，把这场看似突如其来的金融风暴一点点拆开，看看它到底是怎么被引爆的。更重要的是，你会发现印尼的问题正是整个世界正在上演的一出新兴市场宿命剧。镜头拉到雅加达的财政部大楼，故事真正的导火索其实就是一场人事更替。新总统普拉博沃，你要知道，这可不是普通政客，他是军人出身，讲话干脆利落，动作雷厉风行。刚刚坐上总统宝座没多久，他就甩出了一张让华尔街炸锅的牌，把财政部长斯利穆利亚尼请下了台。这位斯利你可能不熟，但在国际金融圈那是妥妥的金字招牌。他当过世界银行的常务行长，标准的技术官僚，作风极其谨慎。他管财政就像一个管家婆过日子，每一笔支出都要算到分毫，赤字牢牢压在安全线以内。说白了，有他在，国际投资者就心里踏实，钱放在印尼不会被胡乱挥霍。某种意义上，他就是华尔街在雅加达的定心丸。可是普拉博沃偏偏觉得这个管家婆太小气，不够大胆，限制了他的拳脚。于是他换上了一个自己人普尔巴亚。这位新财长的风格完全相反，主打一个激进，甚至可以说是敢死队式的操作。上任才几天，屁股都没坐热，他就丢下了一枚震撼弹，要启动一项高达120亿美元的刺激计划。钱从哪来？常规的做法是发行国债或者增加税收，可普尔巴亚走的不是寻常路。他直接把央行的压箱底储备金撬开，硬生生拿出一半，大约200万亿印尼盾，转进国有银行账户，说要让资金立刻流向市场。你听懂这动作了吗？就像一个家庭原本有个持家有道的贤内助，把钱分门别类，有的用来过日子，有的留给孩子上学，还有一笔死死压箱底的救命钱，绝对不能乱动。结果新管家上来，第一件事就是把床底下的救命钱箱子撬开，掏出一半说：兄弟们，拿去花，先爽一波再说。这一下国际资本可吓坏了，因为这背后意味着2颗核弹级别的风险。第一颗叫财政纪律崩溃，以前花钱量入为出，现在变成想花多少花多少，这会让债权人怀疑你今天能动储备金，明天是不是就敢赖债。第二颗更致命，叫央行独立性终结。现代经济学有个几乎不容触碰的底线，央行必须独立，不能被政府随便差使。因为政府永远有滥印钞票的冲动，今天要福利，明天要基建，钱不够就想开动印钞机。可一旦失去约束，后果就是恶性通胀，津巴布韦、委内瑞拉都是前车之鉴。
而普尔巴亚的操作相当于一脚把这个刹车片踹飞。甚至议会还在酝酿修改央行法案，降低罢免央行高层的门槛。潜台词很清楚，以后央行要是敢唱反调，分分钟换掉。于是资本市场的警报立刻拉响，债券收益率一天之内大幅跳升，长期国债更是被疯狂抛售。你可以把这个收益率想成市场收取的风险保护费，风险越高，利息越贵。短期债还能撑，但长期债直接像坐了火箭一样往上飙，意味着投资人已经认定印尼未来财政一定出大问题。更糟的是，印尼的海外债券持有人里长期债的比例特别高，这帮人一旦闻到风险，就会一窝蜂往外跑，踩踏效应就此发生。于是你看到的就是股市暴跌、汇率跳水、债券崩盘的三杀场景。换句话说，普拉博沃这位新总统一上任就触碰了两个最敏感的神经：财政纪律和央行独立。对于一个高度依赖外资的新兴市场来说，这简直等于自杀。很多人会问，普拉博沃难道不知道这么搞会吓跑资本？他明明是老江湖，怎么可能看不清后果？答案其实很残酷，他当然知道，但他根本没得选。要理解这一点，就得走出财政部那栋冷冰冰的大楼，走到雅加达闷热的街头。就在这场金融风暴爆发之前，雅加达发生了一次近年来最大规模的示威游行，成千上万的年轻人把国会大厦围得水泄不通。为什么？就因为一件事，议员们的住房津贴。你可能会想，住房津贴算啥大问题？但请注意，议员每个月光这项补贴就有5000万印尼盾，而同一座城市的最低工资是多少？只有500万印尼盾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一个议员的住房津贴等于10个普通人整月的血汗。我在街头遇到一个网约摩托司机，叫布迪。每天清晨，他骑着那辆半旧的本田摩托，穿梭在雅加达能逼疯任何人的交通里，一天跑10几个小时，接几十单，才能勉强养活一家人。对他来说，那5000万吨的津贴是他不吃不喝干大半年也攒不下来的天文数字。更让人绝望的是，这只是议员无数福利中的一个小零头。就在抗议如火如荼的时候，一场悲剧发生了。一名和布迪一样的年轻摩托司机在示威冲突中被防暴车碾压身亡。一个普通青年为了生计拼命奔波，最后却死在维护特权的机器之下。这件事瞬间点燃了全国的愤怒，社交媒体上一夜之间全是怒吼。你看，这就是数据里看不到的印尼。财经报告上写着，经济年年增长 5%， 新能源产业蒸蒸日上，外资源源不断。但现实是，布迪们的生活越来越艰难，不公平感越来越强烈。为什么国家越来越有钱，而他们依然要为3餐发愁？为什么议员们轻轻松松就能拿到他们一辈子都赚不到的福利？这种刺眼的差距比贫穷本身更具爆炸性。普拉博沃正是抓住了这种民意。他的竞选口号是什么？公平、变革。他对全国像布迪这样的普通人承诺，如果我当选，你们的孩子将获得免费营养午餐和牛奶。听上去很温情吧？可问题是，这笔开销有多大？粗略一算，每年要花掉大约400万亿印尼盾，相当于政府全年财政收入的一半。别忘了，这还只是一个项目而已，除此之外还有医疗补贴、其他福利。这些支票一旦兑现，就是压垮财政的巨石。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，我们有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，我们已经开通会员功能了。现在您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大家庭，享受会员专属影片和更多独家内容。别忘了关注才知道，并点击小铃铛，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。祝
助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。可对普拉博沃来说，他没得退，因为背后是千万双年轻、愤怒、期待的眼睛。如果他现在不兑现承诺，执政合法性就会瞬间崩塌。街头的火药桶已经开始冒烟了，他必须迅速泼水。于是你就懂了，他为什么要把那个谨小慎微的财政部长换掉，找一个敢花钱的激进派。这不是经济学算账的问题，而是一场政治豪赌。他在赌，只要能用福利暂时稳住民心，短期的资本外逃也能挺过去。毕竟国际资本是冷冰冰的，但街头怒火是真真切切的，能把政权点燃的火种。换句话说，这场金融风暴的幕后推手不是财政部长的一纸命令，而是积压在印尼街头多年的不满。他以普拉博沃的当选为出口，以一项极端的财政政策为爆发点，终于冲破了表面上的繁荣。如果你觉得印尼这次的金融风暴只是巧合，那你就太天真了。其实它是一个老幽灵的再现。金融圈有个特别有名的词叫脆弱五国 Fragile Five。 时间回到2013年，当时美联储为了应对2008年的金融危机，开动印钞机大放水，搞了一个量化宽松 QE。 大量利息低的可怜的美元像洪水一样漫灌全球，哪里有高回报就往哪里冲。印尼、巴西、印度、南非、土耳其这些新兴市场成了热钱的天堂，因为他们经济增速快，资产价格飙升，看上去是稳赚不赔的买卖。可就是那一年，美联储主席伯南克在国会听证会上随口一句，未来可能要减少放水，立刻引爆了全球市场。没行动，只是个暗示，就足以让热钱像潮水一样疯狂回流美国。新兴市场瞬间被抛弃，货币贬值，股市暴跌，债市踩踏，乱成一团。那一次，印尼就是受害者之一，被点名列入脆弱五国。为什么总是这些国家？原因其实很简单，他们有几个共同的软肋。第一，严重依赖外资，自己的储蓄不足，发展全靠借外债，吸外资。就像一个公司没造血能力，全靠银行贷款过日子，银行一旦抽贷，公司立刻破产。第二，经常账户逆差，也就是说，买外国东西花的钱比卖东西赚的钱多，这个缺口只能靠借钱来填。所以一旦外资撤走，他们连进口商品都买不起。第三，高通胀加产业单一，经济结构脆弱，抗风险能力差，一遇到外部冲击就摇摇欲坠。第四，政治不稳定，社会撕裂、腐败、制度缺陷，这些看不见的风险往往比数字更致命。这就是为什么10年前印尼摔了一跤，今天又摔一次。历史的伤口从来没好过。更要命的是，今天的环境比10年前更恶劣。2013年的退潮，至少还是一个全球统一的动作，大家一起被冲上沙滩。而现在呢？这是一个碎片化、充满暗礁的世界。美国搞关税壁垒，动不动就制裁；中美博弈逼着小国选边站；新冠疫情、俄乌战争搅得全球供应链七零八落。换句话说，2013年是一阵退潮，而现在是暴风雨，伴随着漩涡和海啸。你再回头看印尼，会发现它身上的弱点几乎把脆弱五国的通病全都复制了一遍：过度依赖外资，巨大的贫富差距，政府干预央行，产业依赖资源出口。它不是个例，而是整个新兴市场的缩影。所以印尼这次的股债汇3杀，其实是一种宿命的再现。就像一个旋转的门，他们一直在门里打转，一头是金融危机，一头是社会危机，永远找不到出口。我们不妨快速巡视一下脆弱五国的难兄难弟，看看他们这几年过得怎么样。你就会发现，印尼这次的遭遇其实一点也不新鲜。
先看土耳其，这国家可以说是脆弱五国的典型反面教材。总统埃尔多安有一套完全逆着经济学常识的理论，他说降息才能对抗通胀。结果怎么样？货币里拉在过去几年跌得惨不忍睹，老百姓手里的积蓄直接蒸发。通胀最高时冲到 85%， 现在虽然降下来，但依然高达 30% 以上。想想看，你攒了一辈子的钱，几年内就缩水成废纸，这是怎样的绝望？土耳其的问题就是政治强人为了维持权力，不惜直接把央行当成提款机，最后整个国家为此买单。再看南非，它的问题更深层，是历史遗产。种族隔离虽然早就废除了，但留下的巨大贫富差距却像一条始终无法愈合的伤口。失业率常年维持在 30% 以上，年轻人更是高得吓人。再加上腐败、犯罪、治安混乱，还有严重到几乎每天都停电的电力危机，这个曾经的非洲明珠光芒早已暗淡。它的货币兰特也成了全球市场上最不稳定的货币之一。然后是巴西，这个国家的故事几乎可以写成一本资源诅咒教科书。铁矿石、大豆，它的自然资源丰厚的令人嫉妒。可经济命运完全系在大宗商品价格上，涨价的时候歌舞升平，跌价的时候立刻衰退。再加上左右两派的政治撕裂和居高不下的财政赤字，巴西这个南美巨人就像个钟摆，在繁荣和危机之间不停摇摆，从来没办法建立一个真正稳固的产业体系。最后是印度，表面上看，它是脆弱五国里最亮眼的学生。GDP 增速高，外资不断涌入，科技产业蓬勃发展。但别被光鲜的数据迷惑，印度的最大问题是所谓的无就业增长。经济规模确实变大了，可是吸纳大量劳动力的好工作却少得可怜。想象一下，数以百万计的年轻人接受了教育，却找不到像样的岗位。这种落差会在未来慢慢发酵。更别提印度也有巨大的经常账户逆差和通胀压力，央行独立性同样时常被政治干预。现在你再回过头来看印尼，会发现它几乎集齐了以上所有的毛病。外资依赖有，社会贫富差距严重，政府干预央行刚刚就在上演，产业结构单一，没错，靠资源吃饭。所以这次印尼的金融风暴根本不是孤立事件，而是脆弱五国这个幽灵在新时代的一次集体还魂。它像是在提醒所有人，如果一个国家的结构性问题没被真正解决，那么每次全球经济退潮，它都会是第一个被冲上沙滩的裸泳者。说到这里，你可能会想，印尼是不是就彻底没救了？是不是只能永远在脆弱五国的魔咒里打转？我告诉你，未必。因为印尼手里确实还握着一张全世界都不敢忽视的王牌，那就是镍。别小看这种灰扑扑的金属，在燃油车时代，世界的命脉是石油，谁掌控中东，谁就掌握了能源霸权。而在电动车时代，电池就是发动机的心脏，而镍正是关键原料之一。全球超过一半的镍储量就埋在印尼的土地下，而且品质高，成本低。过去很多年，印尼干的是最没技术含量的活儿，挖矿，把镍矿石直接出口卖给中国、日本的冶炼厂，人家加工成不锈钢、电池材料，再高价卖回全世界。印尼自己只能赚点辛苦费，真正的利润都被别人拿走。直到2020年，印尼政府下了一个足以载入产业史的险棋，禁止一切镍矿石出口。什么意思啊？简单粗暴地说，这就好比沙特突然宣布我不卖原油了，你们要油行，但得带着炼油厂和化工厂一起来我这儿建，产品在我这儿加工成汽油、塑料才能运走。
这个决定当时震惊全球。世贸组织 WTO 说违规，欧美国家抗议，但印尼政府就是硬顶，把禁令执行下去了。逻辑很简单，我不想再给别人做嫁衣。既然我有世界上最稀缺的资源，那产业链的附加值必须留在我自己的国土上。结果呢？奇迹真的发生了。短短几年里，全球电池巨头和新能源车企就像朝圣一样，排着队进入印尼。中国的宁德时代、韩国的 LG、现代，甚至特斯拉，都宣布在印尼投资数十亿美元乃至上百亿美元，从矿石开采、冶炼到电池制造、整车组装，一条龙产业链直接搬过来。这一步棋让印尼一举从卖土的变成新能源产业链里的关键节点。可以说，他已经用资源民族主义打出了一张漂亮的底牌，也给了普拉博沃足够的底气。你们华尔街资本可以跑，但实业资本，尤其是新能源巨头们，能离得开我的镊吗？可王牌也是枷锁。镍资源给印尼带来机遇，同时也带来3道沉重的锁链。第一道锁链，对单一伙伴的过度依赖。来印尼建厂的绝大部分是中资企业。印尼经济与中国的绑定越来越深，而在今天复杂的地缘政治环境下，这份依赖就显得格外敏感。美国和欧洲已经警惕地看着，担心中国借助印尼把全球新能源产业的咽喉卡在手里。第二道锁链，资源诅咒的新版本。虽然不再是单纯的卖矿，但依然绕不开挖资源的老路。大规模开采镍矿对印尼脆弱的热带雨林生态造成了巨大的破坏，甚至可能不可逆。而且财富流向大多还是掌握矿权的寡头和外资，布迪们的生活并没因此改善，反而要承受污染和环境恶化。第3道锁链，技术路线的风险。今天的主流是3元锂电池，需要镍。但如果几年后那离子电池、固态电池突飞猛进，不再依赖镍呢？那印尼的这张王炸可能一夜之间就变成废牌。所以镍既是机会，也是陷阱。它让印尼有了在全球大国博弈棋盘上的筹码，但同时也让它更深地被卷入游戏，稍有不慎就可能从筹码变成牺牲品。你可以把普拉博沃想象成一个走钢丝的人，钢丝一端是街头燃烧的怒火和必须兑现的民粹承诺，另一端是资本市场的冷酷无情和财政纪律的高压线。而他手里唯一能用来维持平衡的长杆，就是那张镍资源的底牌。普拉博沃很清楚，布迪们的愤怒不能忽视。免费午餐、牛奶、医疗补助，这些不是选举口号，而是随时可能变成街头革命的火种。他必须兑现，否则他刚上任的总统宝座可能就坐不稳。可问题是，钱从哪来？财政部账面上已经捉襟见肘，储备金也只能撑一时。于是他选择了把希望压在镍上。他的算盘是这样的：只要能把更多电池厂、整车厂吸引到印尼，把整个新能源产业链都锁在这里，那么未来财政收入自然会增加，创造的就业也能安抚布迪们的不满情绪。换句话说，他在用今天的冒险换明天的筹码。可钢丝另一端的资本市场可不讲情怀。你要知道，国际资本看的不是5年、10年的未来，他们盯的是当下的风险和回报。你说未来有镍，好啊，那是潜力。但眼下我看到的却是财政赤字扩大，央行独立性被削弱，通胀蠢蠢欲动。这些足够让我拔腿跑路了。所以你就看到了这样一个矛盾画面：实业资本、电池厂、车企在大举进入印尼签合约、建工厂、砸钱；金融资本、债券、股票基金却在大规模撤离、抛售资产、兑换美元、逃之夭夭。这像不像一场双重赌局？一边是长线赌镍，一边是短线避风险。普拉博沃就夹在这2股力量中间，
一边要哄住工厂老板，一边还要稳住资本市场，稍微失衡就可能摔得粉身碎骨。更难的是，他的这根钢丝并不是在安静的剧场里，而是在一片狂风骤雨的全球大环境下摇晃。美国的加息政策还没松口，美元回流的压力越来越大，中国经济增速放缓，对印尼出口的需求也在减弱，更别提全球贸易保护主义抬头，地缘政治的火药味越来越浓。换句话说，他不是在走一根普通的钢丝，而是在暴风雨里走一根随时可能断裂的钢丝。普拉博沃当然明白这一点，所以他在国内一边打民粹牌，我要让所有孩子有牛奶喝，在国际上则不断释放信号，别担心，我不会真的搞财政失控，镍产业会让印尼更强大。他试图用政治语言安抚民意，再用产业故事安抚资本。可问题是，民意要的是立刻的面包和牛奶，资本要的是清晰的规则和独立的央行。这两者之间几乎没有妥协的余地。这就是普拉博沃的钢丝之舞，一边是群众的掌声，一边是资本的喝倒彩。他必须同时讨好两边，但只要一个失误，就可能被拉下悬崖。印尼的问题并不只是国内财政的选择题，它其实是一块夹在棋盘中央的肥肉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新能源转型已经不是企业竞争，而是国家战略。镍就是这个战略的子弹，谁掌握了镍，谁就有机会在未来的电动车产业里站到头牌位置。先看中国，中国这几年在新能源产业链上几乎无敌，从上游的矿产、中游的电池材料到下游的整车，几乎全链条覆盖。印尼的镍资源对中国来说就像发动机里的汽油，缺不得。宁德时代、青山控股、比亚迪几乎都已经在印尼布了局，很多冶炼厂甚至就是中国资金加中国工程师一手搭起来的。可以说，印尼镍就是中国新能源产业的后花园。但美国能眼睁睁看着吗？拜登政府早就把电动车写进了国家战略，通胀削减法案里明确规定，要拿政府补贴的新能源车企必须拥有按供应链的原材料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不能太依赖中国。可问题是，全球最大的镍就在印尼，而印尼跟中国关系又特别近，这就让美国特别尴尬，不用印尼镍，新能源产业链就断供，用了印尼镍就等于绕不开中国。于是美国的算盘就是，能不能把印尼从中国的怀抱里硬生生拽出来，纳入自己的供应链圈子。欧洲的处境又不同，他们没法像中国一样派工程队来建厂，也没法像美国一样用补贴绑架企业。欧洲能打的牌主要是环保和规则，比如他们会说，印尼的镍冶炼污染太大，破坏热带雨林，我们要提高进口标准，不达标就不给进欧洲市场。表面是环保，实际上是为了争夺定价权。因为只要环保门槛抬高了，欧洲自己在非洲投资的一些镍矿就能顺理成章地成为合格供应商，压制印尼的出口。你看，这三股力量正把印尼拖进一场全球拔河。中国希望把产业链深扎下去，美国要把印尼往右岸拉拢，欧洲则用环保标准设卡子。印尼自己呢？他想两边都吃，最好能既拿到中国的钱，又享受美国的市场，还能打动欧洲的舆论。可问题是，这世界没有免费的午餐，大国博弈从来都是零和的。所以普拉博沃的处境更微妙了。在国内，他要面对布迪们的愤怒和华尔街的逃离；在国际上，他又要在中美欧的拉扯中跳舞。走偏了，中国会收回投资，美国会卡供应链，欧洲会封市场。走得太中立，有可能三面不讨好。你说这是不是一个更高层的钢丝？而这一次，他脚下没有安全网。如果把印尼今天的处境浓缩成一个选择题，大概就三条路。第一条路，
全面靠拢中国。这条路的逻辑最简单，毕竟镍产业链已经深深和中国绑定，冶炼厂、加工厂，甚至工人培训，几乎都靠中国输血。只要继续加深合作，把上下游全部交给中国，资金、技术、市场就能一揽子解决。短期来看，这是最稳妥的方案。可问题也很明显，一旦彻底压住中国，就等于和美国、欧洲翻脸。未来新能源市场如果出现政治壁垒，比如美国补贴只认有岸供应，印尼可能就会被挡在门外。那样一来，镍再多也只能在有限的市场里打转。第二条路被美国拉拢，这意味着印尼必须调整政策，降低对中国的依赖，甚至可能要对中国资本设限，或者给美国企业更优先的待遇。好处是能换来进入美国市场的门票，还可能拿到金融上的保护伞。坏处是什么？印尼的镍产业之所以能快速成型，本质上就是靠中国资金、工程和速度。如果转而靠美国，投资可能慢一拍，成本也高1倍。更现实的问题是，美国资本市场讲的是股东回报，不是实业投资。他可能更喜欢炒债炒股，而不是一头扎进镍矿冶炼这种脏活累活。印尼能不能等得起，这是个大问号。第三条路，左右逢源，摇摆不定。这其实是印尼历届政府最熟悉的手法，既和中国做生意，又和美国说好话，嘴上强调中立，手上谁给钱就接。表面上看，这是把风险分散，三方都不得罪。但现实往往残酷，大国博弈讲的是选边站。你以为自己在玩平衡，其实是被双方当成试探棋子。只要踩错节奏，可能被同时抛弃。这三条路里，没有一条是轻松的。靠中国，容易被贴上过度依赖的标签；靠美国，风险是产业链难以落地；左右逢源，则可能三面受压。普拉博沃现在的处境，就是必须在这三条危险的路之间不断游走，像个杂技演员一样，随时根据局势调整重心。问题是，这种摇摆能撑多久？资本市场不会给他太多耐心，民意更不会等太久。你也能不能成为王牌，不在于储量，而在于他能不能把这张牌打得既漂亮又持久。否则，一张王炸可能也会变成一张烫手山芋。未来的印尼潜在的爆点不少，每一个都足以让现在的钢丝瞬间断裂。第一个爆点，财政赤字出现。印尼法律里写得很清楚，财政赤字不能超过 GDP 的 3%。这条线是印尼上世纪90年代金融危机之后立下的铁规矩，目的就是避免政府乱花钱，再把国家拖进深渊。可普拉博沃的免费午餐计划一年就要花掉400万亿吨，再加上医疗补助、补贴项目，光靠正常收入根本不够。他现在只能靠央行储备和外部融资硬撑。可一旦赤字数据突破了 3%， 评级机构可能立刻下调印尼的主权信用。别小看这一下调，印尼国债收益率会飙升，融资成本直线上升。到时候不是想借不到钱，而是借钱的利息高到吃不消。第二个爆点，通胀失控。你动用央行储备，让银行加大放贷，财政大规模撒钱，短期内老百姓是开心了，可物价也会跟着涨。想象一下，市场上的钱多了，可商品供应没跟上，大米、食用油、汽油的价格就会往上蹿。印尼是个依赖进口粮食和能源的国家，汇率一贬值，进口成本立刻推高通胀。最怕的是通胀贬值，资本外逃，更大贬值的恶性循环。一旦老百姓发现手里的钱买不到东西，街头的怒火比现在还要猛烈。第三个爆点，镍价下跌。印尼压住镍是一场豪赌，可镍价本身波动极大。2022年的时候，伦敦金属交易所的镍价一天能飙涨 250%， 后来又暴跌。
新能源产业链看似繁荣，但需求并非只涨不跌。万一全球电动车销量放缓，或者出现替代电池路线，比如钠离子、固态电池，镍的需求骤降，印尼的这张王牌瞬间就会缩水。到时候，前期大规模投资的矿产和冶炼厂可能直接变成沉没成本。第4个爆点，社会矛盾失控。你给学生牛奶，给百姓补贴，这是安抚，但能不能真正触及贫富差距？不一定。布迪们的问题不是喝不上一杯牛奶，而是长期被剥夺的机会感。议员们依旧享有高额补贴，矿产寡头和外国资本依旧坐拥巨额利润，普通人分到的蛋糕依旧太小。福利一旦难以为继，期待落空，比没有承诺更危险。第5个爆点，地缘政治牵扯。中美之间的角力不会停止。印尼如果继续靠中国，美国可能用关税或补贴把它排除在供应链之外。如果转向美国，中国可能会缩减投资或限制镍进口。站错队意味着不是金融市场波动，而是产业链直接断供。这种打击比资本外逃更致命。所以普拉博沃现在的处境像是在同时踩着5颗地雷走路，每一步都可能引爆下一场更猛烈的危机。而这些爆点的共性只有一个，时间不站在他这边。资本要立刻的确定性，民众要立刻的福利，可他能依赖的镍产业却需要时间来孵化。这就是最根本的矛盾。黎明前的雅加达，天边微微泛白，街头的摩托车引擎声又开始此起彼伏。布迪这样的人戴上破旧的头盔，准备迎接又一个漫长的一天。而在几公里外的总统府里，普拉博沃可能正盯着财政数据和汇率曲线，心里像踩在火炭上一样焦躁。你看，这就是新兴国家的缩影，一边是年轻人迫切的期待，一边是资本市场冷冰冰的算计。政治家们想给出答案，可每一步都像是赌博。你讨好了选民，资本可能会抛弃你；你安抚了资本，街头可能就要燃起怒火。这是一个没有完美解法的困境。印尼今天的股债汇3杀，不仅仅是一次金融市场的暴跌，它更像是一记重锤，敲在所有新兴市场的神经上。它提醒我们，所谓高速增长的故事，如果没有稳固的财政基础和公平的分配机制，终究只是沙滩上的城堡，经不起一次退潮。未来的路也许不会是单选题，而是如何在资本与民意之间找到平衡。靠资源吃饭是一时的，真正能让一个国家立得住的是制度，是产业，是民众对未来的信任感。印尼能不能走出这场风暴，没人知道。也许他会像90年代那样再次陷入深渊，也许他能凭借镍这张牌硬生生杀出一条新路。但可以肯定的是，这场豪赌已经开局，结局将不仅决定印尼的命运，也会给所有新兴国家一堂代价高昂的课程。世界在加速分裂，资本越来越短视，民意越来越急切。每一个处在浪尖的新兴国家都必须学会在动荡里生存。而印尼只是第一个被推到舞台中央的表演者。关注我，我是才知道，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。